朱立伦宣布参选党主席，本来也有意角逐的台北市议员李昕不跟他争，宣布退选，还发声明要求副主席、秘书长等党务主管要比照朱市长的年轻化与革新化，别再找吴府千岁。应该由来朱市长来做决定嘛，未来的主席来决定啊，一个是年轻化，一个所谓的革新化嘛。如果能够满足这样的一个条件，我认为会更好。李昕把问题再丢给朱立伦，先前党务主管一字排开，最年轻的黄敏惠55岁，郝龙斌也有62岁，最老的曾永权67岁，相较53岁的朱立伦差了10几岁。未来如何改革？朱立伦说要多找几个黑田博树，他是谁？39岁的洋基日籍投手黑田博树，以本季初赛32场中，一共投了199局，防御率3.71，稳稳的投，很少受伤，奶槽轰动，也让黑田博树在美国职棒大联盟奠定自己的地位。朱立伦选他的意思就是说，也许我在当下不是松板，也不是那些明星级，但是我会慢慢累积我的能量，也许就暗示你我是老二哲学。啊，你们都是大人，然后我至少在这边稳住我的家，把这个家顾好。一方面表示国民党不需要明星球员，朱立伦也借着黑田博树的例子向大佬们宣告自己的老二哲学没有侵略性，但放眼国民党还有谁是黑田博树？从桃园县政府时代他当县长一路扮演他的化妆师角色的陈国军，到了新北市也是一样，以及后来最后当选新北市长后期再加入的这个林介佑，还有在桃园待过卫生局长的林雪龙也跟着他到新北市，这几位其实都堪称是朱立伦一直安插在身边跟着他的黑田博树型，或许不是镁光灯焦点，却能帮助球队稳稳赢。爱看大联盟的朱立伦亲自站上投手丘，要帮国民党找黑田博树，看未来党务改革，甚至2016是不是也能稳稳赢。三立新闻陈文芳、陈乃瑜。